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显卡维修师，今天的主角是他哦。那我就直接读给大家听了。技嘉的3090连接供电就无法点亮，不接显卡机器正常，这应该是短路了。我们先测一下它的基础组织，看看哪里短路了。哇，这张卡太大了，屏幕都快装不下了。上路12伏短路了，这一路短路。那就是上路12伏，这一路短路了。我们把它拆开看一下。1.8伏，1伏，显存5伏，12伏都在，就这一路短路了。肉眼看不出来，我们热成像照一下看看。不会吧，热成像也看不出来。这是要给我找麻烦呀！加大电流再看一下。哎，这里有一个发热点，应该是这个。哦，是这个。把它给换掉。来看一下它还短不短路。组织恢复了，我们准备上电看一下。12伏恢复了，这个应该是显存，显存正常，核心也有电。给它换个硅脂，咱们这张卡应该就，如果没有意外的话，就好了。哇，好好看！这张3090我们就修好了，感谢大家的陪伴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